小五啊，你也老大不小了，能不能先找个对象让妈安安心啊？你一个女孩子，天天学人家破案，太危险了。算我这个做妈的求你了。妈，你以为买菜呢？找对象哪有那么容易？我还有事儿，先挂了。你好，请问9号桌在哪儿？我是新来的，你等下，我去帮你看看。好。我叫萧逸，前世是一名旅游西安的明星，从意外穿越到了世界。在那里，那就是9号桌。谢谢。没想到成事后的第2天，我就要被老妈逼着来相亲。老天爷啊，我才22岁，怎么可能这么早就往婚姻的坟墓里跳？这人间极品啊！老妈这次介绍的对象质量这么高。你是谁？我是来相亲的。你要跟我相亲？是啊，我妈让我来的。你是周阿姨家的姐姐吧？我也不废话了，姐姐长得挺好看的，说实话我也心动。这样吧，姐姐自己想办法爱上我，14亿人里面，我也只给了姐姐机会。吓到了吧？这么 low 的普信男一定没见过吧？是不是把你恶心坏了？如果我不接受呢？不接受？我希望姐姐不要不识抬举，会把自己的路走窄的。好啊。什么？你不是让我接受你吗？好啊。先生，不好意思啊，你走错桌了，你要找的9号桌在隔壁。啊！姐姐，看来我们是误会。误会什么了？那个，原来你不是我的相亲对象啊。谁说的？现在是了。姐姐，我觉得我们可能不适合，你也不要难过。这次的分别是为了我们下一次更好的相见。告辞。要不随便找个人应付一下，刚刚那小子长得还算凑合。小木啊，来大案子了，现在局里人手不够，你赶紧过来帮忙。好的，我现在就过来。你好，我叫肖玉。你好，我是……还想跑？姐姐，你要干嘛？我们还没相亲完呢，你跑什么跑？快放开我！姐姐，你到底什么意思啊？还不知道你是干什么的？肖玉，男，22岁，警校刚毕业，被分配在了刑侦，明天去报道。新人，这么巧？什么这么巧？你帮我个忙，假装是我男朋友，应付一下我爸妈。假装的，吓死我了。那行，以后我用得到你的时候，你得陪我演一下；你用到我的时候，我也假装下你男朋友。平时我们各忙各的。没问题。对了，咱们这是去哪儿啊？命案现场。什么？哎，你看看，太惨了，哎，打人打成这样，脑袋都开过光了，哎，真是惨。小五来了，说多少次了，不要喊我小五。我忘了，应该叫穆警官。你今天这一身可真好看。穆警官，原来他和我是同事，难怪他刚刚在车上说那么巧。这小子谁啊？这里是命案现场，无关人等，赶紧离开。小肖，你不是明天才报道吗？怎么和小木一起过来了？哦，陈局，我们俩刚刚在餐厅碰巧遇到，就带他一起过来了。原来是碰巧遇到的。小肖啊，那你就过来帮帮忙吧。等下你少说话，站在旁边都学着点。是，前世我破案的时候，你还在娘胎里玩水呢。我来介绍，这位是老郭，一队的队长。郭队，抽烟。你难道不知道命案现场不能抽烟吗？他一个新人能懂什么？就是，一看就是个愣头青。没想到重活一世，又当了警察。
看来老天爷是铁了心要让我在这条路上发光发热呀。陈局，现在什么情况？初步推测，死亡时间不超过24个小时。根据现场勘查，被害人死因是被钝器击打后脑，导致颅骨碎裂。作案凶器没有找到，疑似大号扳手、撬棍、钢条。因为这是一家私人小工厂，这里是他们的临时库房，虽然有监控，但没有开。作案有极大嫌疑的都是他们工厂内部工人，但是根据不断的筛查，大部分人都没有作案时间。目前锁定的2个目标都是女性。因为马上要过年了，上面对这个案子十分重视，限期2周破案。小子，第一次看到尸体，吓到了吗？不对，这不是第一现场。什么？小子，你一个见习警员，还没正式报到，就敢在这胡说八道？我刚刚查了你的简历，各项考核成绩普普通通，要不是局里缺人，你以为你能进咱们队？你这家伙怎么突然像是换了一个人？没有任何挣扎，也没有任何活动痕迹，除非被害人瞬间死亡。如果被害人第一时间死亡，凶手为什么还要继续击打？小肖啊，没事，说说你的看法。我在警校时学过路克尔物质交换定律，但凡实施犯罪，现场必定会留下直接或间接的痕迹。库房内根本没有行凶的痕迹，最多只是弃尸的第2现场。老郭，还是你来说吧。我忘了告诉你们，这里只是抛尸现场，第1现场在楼顶天台。什么？这个姑娘有点意思，故意不说这里是抛尸现场，事情搞乱了。王哥，你来的比较晚，我刚刚一直想说来着。我和郭队刚从天台过来，你怎么不早说？这是一座3层小楼，1楼餐厅，2楼男寝，3楼女寝。工厂正处于放假状态，只有10几个员工没有回去过年，其中包括2名女性职工，也是本次案件的重点嫌疑对象。为什么？通过死亡时间推断，被害人死亡时间在后半夜，当时只有2名女员工在寝室，其他员工正在厂内加班，作案机会不大。背后袭击，从头部在地面上的摩擦痕迹看，是在倒下后有遭遇连续重击，以及血液喷洒的方位来看，从被害人连翻身都做不到这一点来看，凶手极其狠辣凶残。先是打倒被害人，接着连续击打，根本不给反应机会。再从心理学角度推算，能做到这一点的普通人不多，能让一个人爆发出如此狠辣心态、残忍杀人的，无非5大类：感情、仇怨、利益、嫉恨、贪婪，无缘无故杀人。不存在的，那是精神病。大侦探，怎么又有新线索了？我知道凶手的凶器在哪里了。你说什么？这是凶器？你别告诉我，凶手是用这玩意儿把被害者给砸死的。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它确实不太像传统意义上的凶器。真是浪费时间。不可能，难道是我找错了地方？爸妈，你们怎么来了？我们要是再不管你，恐怕你连命都要搭在这份工作上了。爸，你说什么呢？小武啊，这工作太危险了，你看看这现场多瘆得慌啊！当初你上警校，我就坚决反对，这好不容易分配下来的文职，你说不干就不干了，现在竟然还学人家跑到现场来破案，今天不管你说什么，都必须跟我回家。小木的父亲是市里有名的企业家，家里很早就给他规划好了人生道路，可小木这孩子偏偏和其他人不一样，他从小便热爱刑侦，又能吃苦，在如今这浮躁的社会里太难得了。伯父伯母，你们好。伯父伯母，你是？我叫肖玉，是小武的男朋友。什么男朋友？男朋友？难怪他们今天会一起过来。不行，不能坐以待毙，我得想办法把这小子赶走。小武，你谈男朋友了？这么大的事儿，怎么也不告诉我们？爸妈，我这不是还没来得及告诉你们吗？伯父伯母，你们放心，有我在，我会替你们2老照顾好小武的。
你一个见习警员，拿什么保护我女儿？既然伯父不相信，那我们不妨来打个赌。赌什么？就赌这个库房凶杀案。如果我能在24小时之内将这个案子破了，你们就得同意小武继续做现在的工作。好，我穆天成说话算话，那我就给你1天的时间。给。刚刚多谢你了。客气什么？之前咱们不是说好了，等我需要用到你的时候，你也得配合我演一出戏。可是你太冲动了，这个案子不简单，还有很多线索没有整理出来，想要在24小时之内破了，几乎是不可能的。算了，事到临头，只能躲一躲了。对了，我不喝饮料，你去门口的便利店帮我带一份咖啡。干什么？你不打算睡觉了？不把这个案子破了，我怎么可能睡得着？别看了，你去睡吧，这个案子交给我。你？从凶手行凶、伏击凶器、击碎被害人头部的力度来看，一般女性很难做到。假如不是2个女员工杀人，又会是谁呢？凶手是如何把死去的被害人运到库房的？假设被害人当时在宿舍，有人来找他，他才去的天台。能自由进出宿舍的人，一定是工厂内部人。但是厂内的车间是有监控的，案发时监控录像显示，期间只有几名员工离开过，但时间绝对不超过半小时。潜回宿舍找到被害人，带被害人去天台杀人运尸，半小时绝对不够。难道是门卫？通过对门卫的手机调查，他当时在玩游戏，网络 IP 地址就是宿舍的 WiFi， 这一点错不了。不是门卫，也不是那2个女员工，更不是厂里加班的人，那会是谁呢？难道还有其他人被我漏掉了？你发现什么了？我明白了，我知道凶手是谁了。小雨，你发什么神经？你知不知道现在几点啊？就是啊，我才刚上床躺下就被你喊过来了。小肖，是不是有什么线索？你们想过没有，如果我是凶手，我会用什么方式威胁一个人跟我出门去天台？又是什么让我想要杀掉他？你是凶手？你在说什么胡话？杀人总归需要理由，能让我如此愤怒，想要杀掉另一个人，对方肯定是侵犯到我自身的某种利益。以被害人的身份，金钱应该不可能，所以只能是情感纠纷。最常见的，伴侣被绿，引发凶杀。你是说凶手被绿了？小玉，所说的都只不过是你的推断，你有什么证据？别急，我是来杀人的。你说什么？我在杀人前一定会提前做好周密的计划，那么我肯定提前准备好了凶器。上次我之所以没有找到凶器，那是因为我被凶手摆放的水缸误导了。这是凶手的凶器。小玉，你不会是提前放了一个扳手在这里面糊弄我吧？我问你，假如你被绿了，你最担心被害人身上什么地方最容易暴露出线索？小子，你说谁被绿了？小王，你这么激动干嘛？小肖只是在推理案情。我看这小子就是诚心针对我。小雨，你继续说。换句话说，我要怎么做才能让警察忽略我，不会怀疑到我身上？话语、身份、手机、穿着、家人，不，都不是，这些我都能控制，除了情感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其实我最开始已经猜到了，却被我忽略了。凶手能算计所有，唯独不能算计一个人的情感。也就是说，被害人的确把你绿了，对吗？你是说被害人有第2部手机？不错，之所以怀疑他有第2部手机，是因为那个女人应该跟工厂内部某个人有关系。被害人不想被人发现他和该女子的一切，我怀疑这个女人应该比较有钱。只要找到这个女人，我们就能找到凶手。切，说了半天，你不还是不知道凶手是谁？不，我已经知道凶手是谁了。我在等一个电话，电话一到，立刻实施抓捕。什么电话？查到了，被害人母亲名下有2个手机号，注册过2个微信，
其中一个微信账号平日大多与亲友聊天用，但另外一个微信号上面只有2个好友，其中一个好友微信还经常会给被害人母亲汇钱，疑似被害人的隐秘账号。注册信息呢？注册人是王哥，我算是看出来了，这小子就是昨晚一时冲动和人打了赌，但自己又没本事破案，所以拉着我们一起陪他受罪呢。我不等了，马上都下午了，我没时间陪你在这耗着。你等着吧，我回到局里一定如实向上面汇报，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穆星武啊，穆星武，你到底在干什么？竟然会选择相信一个刚来警局的新人。微臣局可以实施抓捕了。小雨，你确定凶手在里面？哼，当然。小子，要是里面的人不是凶手，你就完了。这不会是那玩意儿吧？让开！别动，不然我开枪了！站住！原来还有帮手。两位警官，一个月多少工资呀？卖什么命啊？小雨，躲我身后。真是丢人！一个大男人，竟然还要女人来保护。小心！你要见我？见习警员，傻子，你身手不错。董景贤，曾经上过警校，因为一些原因没有成为警察。可能老天爷也知道，我这种人不配当警察。你想知道什么？你是怎么怀疑上我的？我们查到被害人有2部手机，其中一部是他和情妇秘密联系用的。注册信息呢？注册人是左红玉，34岁，本市人，已婚，身份是被害人所在工厂的老板娘。当你们出现的那一刻，我就知道我死定了。只是没想到抓我的人这么年轻。刘厂长，身为男人，我可以理解你的冲动，但是冲动并不能成为你犯罪的理由。我认罪，我全都交代。耶！我听郭队说了，这个案子你表现不错，最多1个星期你就能转正。狗屎运罢了。还有那天多谢你了，要不是你及时挡下那一刀，我这会儿可能还在医院。你要是真想谢我，那就帮我一个忙。什么忙？这周末去我家一趟，我爸妈要见你。对了，我忘了和你说，我爸妈也说要见你啊！真是太巧了，没想到我们还是校友。可不是嘛，如今2个孩子也被分配在了同一个单位，以后工作上也能互相照应着，这缘分就像老天爷特意安排好的一样。我看呐，咱们也别光顾着感慨了，既然孩子们感情好，咱们做父母的也满意，不如就挑个好日子
把他们的婚事给定下来。老萧说的对，早点把婚事办了，咱们两家人也能更亲近。好啊，天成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！人家老萧两口子都表态了。我没意见。小萧这孩子年轻有冲劲儿，像我年轻的时候。姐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！好啊，那就结婚吧。啥？这就领证了？这样也好，有了这个，以后再也不用被家里催婚了。不是，这也太草率了，这速度比我抓犯人还快啊！对了，我父母给我们买了一个婚房，你什么时候搬过来？姐，你来真的？想什么呢？做戏不得做全套。喂，陈局，你们在哪儿？来大活了！出什么事了？省厅亲自下发的特大案件，要求咱们3天之内破案，10万火急。你们可算来了，先看卷宗吧。这么多！死者是一对小夫妻和一个婴儿，一家3口，死得太惨了。一家3口的皮被完整剥下，还被钉在了墙壁上，画成了一幅画。因此，这个案件的代号是“血肉之画”。真是个变态。有嫌疑人吗？嫌疑人叫何巧，是被害女性陈芳的前男友。案发时他就昏睡在现场。被害男性，也就是陈芳的老公冯军，生前是嫌疑人的好友。不错，通过现场指纹、DNA、凶器、短信以及作案动机，查出了一套完整的证据链，坐实了嫌疑人的身份。但是因为案件太大，加上嫌疑人极力否认犯下的罪行，所以上面替我们申请了一套测谎仪，要求我们3天之内给出结论。这还用省什么？这案子明显就是仇杀呀！嫌疑人和陈芳有过感情纠葛，又和冯军是好友。虽然不是被绿，但这种心爱的女人和自己的好兄弟好上了的剧情，有几个男的受得了？监控呢？监控看了没有？不是小子，你以为你是谁啊？上个案子算你运气好，你还真把自己当神探了？监控看过了，除了嫌疑人外，没有拍到其他人。不对，这里面有问题。有什么问题？被害人一家遇害的时间段是在夜晚，只有嫌疑人一个出现在监控里，不是他，那都是鬼杀的。小雨，你可要想清楚了，有些话不能乱说。是时间，时间不对劲。时间18日晚10点39分，嫌疑人离开家门；11点05分抵达被害人家中。嫌疑人被抓捕时是20日早上8点35分左右，总时间为33小时56分。不到34小时，哪怕3名被害人一动不动地被嫌疑人杀害，脱掉被害人衣物需要时间，给被害人放血需要时间，剥下一张完整的皮需要时间，还是3张皮剔肉，把人皮钉在墙壁上。最后是作画，以现场的那些作案工具，就算是专业屠夫也做不到。33个小时，绝对不够。说的这么肯定，搞得你好像杀过人一样。我是不觉得时间有什么问题。有道理，别忘了，凶手还把人骨磨成了粉，没有专业粉碎工具，几乎不可能办到。怎么不可能？万一他提前准备好了什么特殊的药水，也说不定。不是小子，你那眼神什么意思啊？喂，好的，我知道了。小玉，你和我来一趟。怎么了？上面要见你。见到上级时，不需要我教你怎么做吧？你就是萧玉？是的，领导好。不错，听说你不到24小时便破了库房凶杀案，是个干刑侦的好苗子。说说看，你是怎么发现时间不对劲的？卷宗做得很详细，但做卷宗的人个人观点比较强，着重放在证物与过程上，所以会产生误导性，会让调查人员忽略时间的重要性。
并且还有一个很大的疑点。什么疑点？难道没有人想过，得是什么样的心理素质，做下那么变态的凶杀案后，还能在案发现场堂而皇之的睡觉，等着我们去抓？不错，头脑冷静。你们怎么看？进专案组吧。我没意见。专案组？小肖啊，这可是千载难逢的好机会。专案组里可都是本省的精英，能进去那是对你能力极大的肯定。前世我花了3年的时间才进入专案组，没想到这一世仅凭一个案子，就让我提前走到了这里。领导，我愿意加入专案组，但是我有一个要求。什么要求？我想让穆警官也加入专案组。小伙子，穆青浦已经在专案组里了，他是今年的特招生，各项考核都是满分，而且他实战经验也不少，之前参与过几起要案的协助调查，表现相当出色。那我换个要求，能不能让郭队也加入专案组？小肖，这又不是买菜，怎么能讨价还价？没关系，你说的是郭强吧？他原本就在我们的考察名单之内。你可以说说看，你让他加入的理由是什么？郭队有着丰富的刑侦经验，在之前的库房杀人案中，是他整理了卷宗。他不仅把案件里里外外的细节梳理得十分清晰，连那些看似无关紧要、容易被忽略的旁枝末节都标注得明明白白。我认为，如果他能加入，绝对是一个极大的助力。老王、老廖，你们怎么看？我认为没问题。我也觉得可以。行，那我现在正式下达通知。从今天起，你们便是专案组的一员，要求3天之内查出血肉之花案的真凶。是。等一下，我反对。有意思，这时间点掐得如此精准，像是提前知晓会议进程，特意赶来的。小牛啊，你突然反对，总得有个理由吧？专案组的组建是为了尽快破案。时间紧迫，可不能随便添乱。我提议可以测试一下他的能力，看看他有没有这个本事。陈雪，那就是牛鹏，这次专案组的负责人。不错，他就是本省的明星警探刘鹏。早在警校的时候，他便协助市里破获过多个要案。那起名动全国的连环纵火案，他只花了1个星期的时间，便找到了凶手。可以说，他就是未来的警界之星。小雨，你的狗屎运用完了，看他这次怎么想的。赵队，我觉得这不公平。萧玉和牛鹏虽然年纪相当，但是牛鹏从警校时期起便已经积累了丰富的办案经验，让牛鹏给萧玉出题，这分明是存心刁难。小肖啊，你要是不想接受这个测试，可以不用勉强。没关系，我其实也十分好奇，像牛警探这样经验丰富的前辈，会拿出什么样的题目来考验我？萧玉，你太冲动了。其实这不算坏事，有朋说的对，以萧玉的资历进入专案组，一定会有很多人不服。但要是萧玉能通过测试，那可就是凭真本事堵住了所有人的嘴。就凭他？原来是这小子搞的鬼，竟联合牛鹏给我使绊子。可惜呀，他们打错了算盘。前世里我什么大风大浪没有见过，能难倒我萧玉的人，恐怕还没生出来。哎，赵队，你看这事闹的，无妨，年轻人嘛，有竞争是好事。这里有10张照片，我给你1分钟的时间，你需要从这些照片里找出本案的嫌疑人。牛鹏，你什么意思？你这不是故意刁难人吗？卷宗里只记载了嫌疑人的一些基本信息，仅凭这些怎么可能知道他长什么样？而且你只给了1分钟的时间，这根本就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。哦，是吗？想认输也可以，只要当着大家的面承认自己没能力进专案组，以后别再打这个主意，这测试就不用继续了。既然萧神探没意见，那么测试现在开始。嫌疑人何小，29岁，本市私企员工，身高1.78米上下，偏瘦。卷宗上的信息只有这么多。第1张照片，身材过于魁梧，明显不符合条件。第2张照片，人倒是挺瘦，可身高目测只有1.7米出头。第3张照片，身高和体型都合适，但皮肤粗糙，与描述不符。时间到，怎么样，大侦探？
找到嫌疑人了没有？完了，这1分钟过得挺快啊，一眨眼就过去了。萧玉，愿赌服输，你可别在这死撑着，浪费大家时间了。我们还要去破案呢。你急什么？谁说我输了？哼，都到这份上了还嘴硬？那你说说，嫌疑人在哪儿？嫌疑人就在这里。萧月，你开什么玩笑？你找不出来就算了，竟然还敢指牛警官！嫌疑人就在他上衣的口袋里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啊？什么？其实从一开始我就察觉到不对劲了。为什么？你太过自信了，我瞎猜有1/10的概率，你却毫不担心，还总望向口袋。我确定，真照片就在你身上。牛警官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不错，在这么短的时间内，面对质疑还能冷静分析，从细微之处找到破绽，这份能力正是我们专案组所需要的。行，这局算你赢了。不过我们的较量才刚刚开始。见鬼了，这小子的运气真是好到离谱。好了，时间紧迫，抓紧行动，你们只有3天时间。现场在6楼，因为没有电梯，需要徒步上去。好快的身手！郭队，这人是什么来头啊？他叫田武，外号老五。小的时候在少林习过武，后来当了特种兵，因为在部队里表现突出，上面研究后就把他调来专案组，给咱们助力来了。我们走吧。好。不行，味道太大了。这面墙已经处理过了，上面的画是用油漆重新画，没想到味道还是这么重。可以啊，照理说，警校才毕业的见习警员，这种场面都受不了吧？吴哥，在警校时我专攻尸检，尸体见过不少。画的是地狱之门。地狱之门在西方文化里，象征着生与死的界限，是罪恶灵魂堕入无尽痛苦的入口。不可能，除了被害人一家3口和嫌疑人，我肯定有第5人进入。可是现场竟然找不到一点第5人进入的痕迹，这科学吗？科学，那可太……你是不是在想，如果何晓不是真凶，那么真凶是怎么进来的？你有线索了？我没有线索，因为我压根就不觉得有什么第5人。何晓就是一个智商极高且心理素质极好的变态。原来你是这么进入被害人家的。有发现？这地方寻常人还真注意不到，差点让他蒙过去了。劳烦把工具箱给我。这是……你在耍我？这就是你找到的线索？我明白了，凶手是通过这个小洞进入的现场。还是5哥聪明，我来解释一下。凶手先是利用手钻在这上面钻个小孔，再利用一根钢丝将门打开。这个凶手最高明的点在于，居然把自己钻开的那个小洞用同样颜色的塑胶条堵上，不留下任何痕迹。不愧是省里挑选的警员，只是看一眼便
金符复刻了凶手的开锁手法。尤警官，不错呀，我发现你有当罪犯的天赋。少说这些没用的，你也不过是运气好罢了。我承认，现场确实有第五人存在的可能性，但现在还缺少更多的证据。仅凭这么一个小动物，远远不够。小雨，你去哪儿？去看守所见嫌疑人何晓。警官，我是冤枉的。我知道。你说你知道，那你们为什么不放了我？何晓，你别激动，我们现在还处于调查阶段。虽然你声称自己冤枉，但目前案件存在诸多疑点，我们需要进一步深入调查来核实情况。你们想问什么？问吧。这起案件的被害人一共3人，男被害人是你过去的好兄弟，女被害人是你的前女友。去被害人家里前，你是接到前女友给你发来的短信，短信内容是：何晓，你不是想知道我为什么会跟了大军，现在过来找我？我告诉你，没错吧？对。而后你离开家，去到被害人的家。当你到了被害人的家里，刚刚到，你的姐出现状况，前来后，警方已经到场了。是的，就是这样，警官，你们一定要相信我。一个正常人怎么可能昏睡33个小时？迷药，或是其他药？奇怪的是，血液化验也没有在嫌疑人身上找到使用药物的痕迹。如果真有一名凶手对嫌疑人做了什么，他又是通过何种手段，或者说，是嫌疑人自身通过对嫌疑人自己和过去病历史的调查，嫌疑人的身体很健康，60时有一段时间精神上出现过问题，但很快被治愈。我认为目前破案的关键在于找到凶手行凶的凶器，把人体骨骼磨碎成粉末，一般的工具可做不到。现在太晚了，明天吧。明天我们再去现场看看。行了，都早点休息吧，明天我们继续。小刘，把何晓带走。是。那个姐，我先撤了，明天见。不准走，和我去婚房。小肖回来啦，阿姨好。累坏了吧？陈管家，快去把我下午炖的汤拿出来。是。妈，我也忙了一天，你怎么不关心关心我啊？有，也给你炖了，我们一人一份。姐，你确定我们今晚睡同一个房间？我也不怕告诉你，门外现在至少安排了5个保镖，你要是出得去，大可以试试。难道我的第一次就要交代在这里了？想什么呢？等下我睡床，你睡地上。怎么突然这么热？不对，你妈炖的汤有问题。千算万算，没算到我妈居然在2份汤里都下了药。那怎么办？门外有人守着，我们根本出不去。姐，你冷静点儿。你要是这样，我可控制不住我自己了。小肖，你的黑眼圈怎么这么重啊？昨天没休息好？没事儿。我和你们说，以后可千万不能乱喝汤，不然的话容易肾亏。好了，别说了，人都齐了，咱们去现场吧。这2人什么情况？等一下，不急，我想先查一下监控。有什么发现？暂时没有。等一下，暂停！你们看，他的身形和走路姿态是不是很奇怪？
而且都晚上8点了，他还在小区里晃悠。一般环卫工人这个点早该结束工作下班了。确实很可疑。抱歉，我不这么认为。这个工人的年纪至少在50岁以上，我认为他不具备在短时间内悄无声息完成如此复杂犯罪行为的能力。萧玉，你这就是嫉妒，这么快就锁定了嫌疑人，怕我抢了你的功劳吧？牛警官，我只是就事论事，你要是真觉得他有问题，你就去查他好了。行，那咱们就打个赌，要是我查出来这个环卫工人就是凶手，你就得脱去这身衣服。没问题。好，愿意和我一起查这个人的，跟我走。小肖，你别多想，我只是觉得那个环卫工人确实很可疑。没关系，我理解，咱们都是为了破案。你们去查环卫工人，我这边也会从其他方面入手。没想到你竟然愿意相信我。你少自作多情了，我不是相信你啊，我是看你一个人怪可怜的，所以留下来帮帮你。好吧，不管如何，谢谢你愿意留下来。那个，我们接下来去哪儿？再去一次现场。不对，之前一定有什么线索被我们忽略了。如果我是凶手，我策划这起有预谋的变态杀人案，需要什么步骤？制定完美作案计划，准备好作案工具，熟悉被害人家区域，计算好作案时间，设计好陷害何晓的过程，起码需要3天到1周的时间。踩点是不可缺少的环节，也是最浪费时间的。没错，踩点至关重要。凶手在踩点的时候肯定会留下一些蛛丝马迹，要不我去周围找找看，看看有没有什么有用的监控。等等，如果我是凶手，那么我为什么会知道嫌疑人何晓的手机，并且能模仿出女被害人的口吻发出那条短信？是因为我太熟悉被害人一家与何晓？我和他们是什么关系？同学？朋友？不对，这种线索太明显，我不可能留下如此明显的线索。那么，我为什么会发出这样一条短信？是单纯引诱嫌疑人，或者另有目的？我明白了，短信不光可以让何晓因愤怒去被害人家，也可以把警方带入一个误区，即使怀疑凶手另有其人，也会往被害人一家与嫌疑人何晓熟悉的人身上引，一箭双雕，好算计。那么，我残忍的甚至变态的杀害了被害人一家，嫁祸给何晓，为了什么？根据调查，受害者一家与嫌疑人何晓均无重大恩怨，不存在极端矛盾，是情绪失控吗？绝不可能！我头脑冷静，计划周密，这种刻意布局的行为，在我看来十分反常。可我还是这么做了，到底是为什么？谁？原来是你这个小家伙。怎么了？是一只猫。猫？怎么样？有线索了吗？这条路走不通。既然走不通，那就从作案工具开始：杀人工具、剥皮工具、碎果工具、烘干工具、磨粉工具。虽然被害人家里的工具的确可以做到，但在33个小时内却无法完成，所以还有其他工具。如此多的工具会很重。当我杀人毁尸作画后，势必精疲力尽，又怎么可能带走如此多的工具？如果留下，会被警方找到线索。不，
我不用带走他们，只需要把他们藏在警方不会注意、不会发现、轻易不会想到的地方就好。难道是小区化粪池？不，带着他们出去，很容易被小区监控看的。那会是什么地方？猫喜欢攀爬，在黑暗中行动自如，常常出没于一些隐秘的角落。我明白了，凶器在这里。这地板有问题。小肖啊，干得好，你又立功了。陈局，验出来了，上面除了嫌疑人何晓的指纹之外，还有几枚指纹，属于小区的环卫工人张可发。怎么可能？喂，好，我知道了。牛棚那边传来消息，说他们已经抓到了嫌疑人张可发。警官，你们抓错人了哟！我啥子坏事都没干，咋可就把我抓来了吗？张和发，你别装蒜了，我们掌握的证据可不少，现在老实交代，还能争取个宽大处理。啥子证据嘛？我真的是冤枉的，你们莫要乱冤枉好人啊！这东西是你的，他好端端的怎么会跑到命案现场去了？这说不定是有人陷害我。我前几天确实把这东西弄丢了，可能是哪个捡到，故意拿到那个地方去想整我呀。18日晚上，你明明已经下班了，你还鬼鬼祟祟在被害人的小区附近转悠，监控都拍得清清楚楚，这你又作何解释？我就是路过那儿，想去看看朋友。朋友？哪个朋友？叫什么名字？住在哪栋楼哪个单元？我们马上就可以去核实。张和发，我提醒你一句，你现在是一件特大灭门案的嫌疑人，一旦罪名坐实，那是会判死刑的。算了，我说实话，我确实是去偷电缆的。啊，偷电缆？那段时间我手头紧得很，我欠了一屁股烂账，那些催债的天天电话打个不停，脑壳都给我吵麻了。我实在没办法了，就听别人说那个小区附近有电缆，心想偷点卖钱，先把眼前这关过了再说。我刚刚查了，案发当天被害人小区的电缆确实是失窃了。此外，第二天嫌疑人确实是还了一笔欠款。线索又断了。可恶！凶手到底是谁？难不成真的有一个我们看不见的凶手存在？不，这世上不存在什么看不见的凶手，每一起案件背后都必然有合理的逻辑和线索，只是我们还没有完全挖掘出来。我有一点想不通，凶手偷走了作案工具，为什么要在上面留下何晓的指纹？通过种种调查与推断，何晓不可能具备作案的可能，光是一个时间就对不上。难道是凶手猜到检方可以找到这些东西，故意把上面弄上何晓的指纹来挑衅我们？不对，不应该是这样，不是凶手在耍我们，而是我们陷入了一个误区，忽略了一种可能。什么可能？通知所有人，我想我已经知道凶手是谁。萧玉，你什么意思？把我们叫到一起，还让钱务把何晓也带过来了。小肖啊，别卖关子了，凶手到底是谁？之前我们陷入了一个误区，谁说最不可能作案的嫌疑人就一定不是凶手？什么？萧玉，当初说时间对不上，嫌疑人33小时之内无法作案的就是你自己，你别告诉我，你现在要自己打自己的脸。你前女友一家3口是被你杀害的。不是我，不是，果然是你。我没有，不是我，怎么可能是我？我只能告诉你，人的确是你杀的，灭门惨案是你做的，但是现在的你是无辜的。什么？萧玉，你在开什么玩笑？怎么回事？我以前看到过一起案件，犯罪嫌疑人是一名多重人格患者，又称为多重人格障碍。嫌疑人的多种人格均有其独特的体验构想模式。最有意思的是，
人格状态的改变通常会出现严重的遗忘症，不能用简单的健忘来解释。可以说，一个人格做了什么事情，其他人格根本不知道。是说何萧有多重人格？那起案件中，起因是犯罪嫌疑人体内有一个极为聪明且又变态残忍的人。当他控制了犯罪嫌疑人的身体后，做下了很多灭绝人性的事情。正因为人格之间的记忆是不共享的，所以犯罪嫌疑人的主人格根本不知道他的身体杀害了很多无辜的人。当他被逮捕后，办案人明知道犯罪的是变态人格，但还是不得不把犯罪嫌疑人囚禁起来，这辈子都不可能放出来。这太不可思议了！我知道你能听到我说话，甚至也能看到我。你不打算出来跟我见个面吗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你是认为自己做的天衣无缝，以为我在诈你？那么，你小时候得过的精神病真的治好了吗？不知道你小时候为什么没有被确诊为多重人格，但你的患病史摆在那儿。当我第一次看到这起案件卷宗，上面讲述你的自述昏睡，记忆出现断层，当时还以为你被药物迷晕，现在看来不是。记忆断层是因为你的另外一个人格控制了你的身体。我是不是可以继续推敲，你的前女友不仅是一个人格的女友，而是双人格共同的女友？如果是正常分手，不应该如此怀恨在心，正常人也不可能做到如此地步。那么只能说明你的另外一个人格不光非常聪明，也非常的变态，心理扭曲，是这样。萧玉，你做出这种推断，有什么证据？证据？其实我差点被他骗过去了，是他的这双手出卖了他。手？我记得上一次提审他的时候，他尽管情绪十分激动，两只手却稳得出奇，一点没有普通人在那种状态下该有的颤抖或者慌乱。但是这一次，他的手却抖得厉害，这说明当时主导他身体的是那个心理扭曲、有着极强自控能力的另外一个人格。我没猜错的话，那个人格应该是前段时间苏醒了，结果发现自己过去的女朋友不光分手，还跟好友结婚生子，等同于背叛，肯定会忍受不住。那段时间也是这个人格在控制着身体，在策划这起案件，计划如何杀人。因为心理扭曲，不光要杀害前女友，连她的老公孩子都不放过。继续。但你不傻，反而极其聪明。同样不想自己的身体死掉，或者是坐牢，对吗？然后你想到了一个办法，不光可以亲手做下那等残忍的事情，还能摆脱一切罪名。还有吗？当然，被害人一家三口其实是在那33小时之前被害的吧？你说什么？那个时间段的前一天，邻居们听到被害人家里传出一些噪音，当时都以为是装修，而碎尸一是为了泄愤，二是掩盖死亡时间，没有完少部分尸体，即使法医也只能分析出一个大概范围的死亡时间。等你杀害了被害人一家三口后，才用被害人的手机给你自己发了短信，不然不熟悉女被害人，也不能把女被害人的口吻模仿得那么像。既然是这样，发完短信，清理现场痕迹，把身体的控制权交还给原来的人。等主人格苏醒看到那条短信，前往被害人家。到达后，你又占据身体，让他的记忆出现断层，是你故意的，对吗？这么说来，33个小时是他计算好的。不错，不仅如此，想来报警电话都是你自己打的吧？你做了这么多，为的是让警方起疑，让主人格终成无辜者。测谎器测不出，是因为主人格真的不知情。不得不承认，好算计。既然这么完美，又是怎么看出来的？因为画蛇添足，为了清理痕迹，门锁我开锁。这种人怎么可能会在现场留下这么明显的指纹？你猜到了又如何？这些都是你的推理，不能当做证据。证据？小子，确定面板惨案是你做的？过去的证据已经足够了。是的，只要你的第二人格出现，一切就结束。那又如何？
最多被关起来，又不用死啊！见过缠小脚的，没见过缠小脑的。你以为死是最可怕的？什么意思啊？知道什么叫生不如死？每天关在一个小窝，绑在病床上，强制打针吃药治疗，不见天日。那个年代下，好人都得变精神病。那时的你可能会想自杀，可惜你不会有这样机会。人在做，天在看，苍天饶过谁？领导好。小肖啊，干得不错，批文下来了，你快看看吧。1级警员，晋升速度也太快了，仅仅一个案子便连升3级。对了，你的个人3等功也下来了，经过商议，决定让你去省里参加一个表彰大会。赵队，这幸福来的也太突然了。小伙子，好好干，我们都看好你。行了，我们要回省里了，这个月25号记得来海市报道。好的，领导。小雨，我和贤武要回省里了，这次的灭门案算你赢了，不过我可没有那么容易认输，下次有机会，我肯定会扳回一城。行，等着你。小雨，你在这儿呢？怎么了？我爸妈准备了家宴，庆祝你这次破案立下大功，还邀请了你爸妈一起过来。啊！咱妈不会又炖汤吧？我早就说了，小肖这孩子啊不错，有前途。你看，这才几天的时间，就升到了1级警员。亲家公过奖了，我家肖玉啊，这次能破案立功，少不了小武的从旁协助。有句话说得好，男女搭配，效率翻倍。老肖说的对，小武这孩子，我是越看越喜欢。我就说这婚结对了。小肖啊，别愣着，来喝点汤。妈，这汤我可不敢喝了。上次喝了您的汤，我和小武一晚上都没睡好。这孩子，那个，上次那个可能是那汤太补了，你身体一下子适应不了。这一次我特意调整了配方，肯定不会出现那种情况了。那个姐，我们就这么一直坐着。咱们要不要做点什么？这房间是不是开空调了？我怎么那么热啊？你别说，好像确实挺热的。喂，谁啊？你不知道现在几点了？是我。陈局，怎么了？这么晚打电话是出什么事儿了吗？城北那边发生了一起盗尸案，已经1个月了，案件毫无进展，上面很生气，想让你接手看看。好，我马上过来。小雨、小莫，你们可算来了。郭队、陈局，一起盗尸案而已，用不着这么晚过来下班。哎，这案子因为迟迟未破，家属3天2头去省里上访，上面压力很大，所以由城北分局转交到了我们这边。你小子可以呀！你知不知道，你现在可是咱们市的名人了，圈子里给你取了个外号，叫肖尔摩斯。真是人怕出名猪怕壮。现在好了，
什么活都往我们这里推。小肖啊，我理解你的辛苦和压力。我还叫了天凯和小伟也过来帮你了嘛，他们就在会议室。我知道你25号要去省里，现在还剩3天的时间，你得抓点紧了。等你这个案子破了，我给你和小木批1个星期的带薪假。真的？您放心，不用3天，我1天就把这个案子给破了。卷宗还没看呢，就在这吹。王哥，这卷宗是你整理的？不错，你放心。我虽然之前确实有点看你不顺眼，但我这人公私分明。这卷宗我可是按照最高标准整理的，每一个细节都抠得死死的。那就好。这上面说，死者出车祸因抢救无效身亡，后开完死亡证明，移送火葬场进行火化。整套操作都没有什么问题。巧的是，死者的儿子是学医的，因为给其父亲更换骨灰坛，发现自己去世父亲的骨灰颜色不对，结果通过化验，死者的儿子发现其父亲的骨灰竟然变成了猪骨灰。是的，因为死者家属发现死者遗体可能在火化时被调包，已是半年后，火葬厂方拒不承认调包，反过来起诉死者家属敲诈勒索。这要怎么查？火葬场的确有监控，但火化的过程却没有监控。到时，一些特定机构的确存在收购尸体现象，虽然价格很高，但都是正规渠道。要么死者是那种无亲无故之人，要么就是死者家属同意把遗体捐赠，国家会给予补偿。还有一种，一个人在生前自愿死后捐赠遗体的。除了这些，买卖尸体涉及利益交易，都是犯罪。走，先去家属家看看。啥？这么晚了？要不等明天？哎，等等我！谁呀？你好，警察。进来吧。请坐吧。妈，他们是谁啊？警察。你们还来干什么？关于你父亲遗体的案子，我们有点问题，要再和你们了解一些情况。该说的我都说了，该问的你们也都问了，这么久也没有破案，现在又整来，还有什么好说的？小张，警官，这案子还有希望。这世上没有永远破不了的案子，只有还没有发现的线索。首先，我们彼此要信任、配合。那好，要我们怎么配合？首先，我有几个问题想请你回答一下。第一个问题，为什么给你父亲的骨灰换骨灰坛？最开始父亲的骨灰坛质量出了问题，瓷坛出现裂痕，我想换一个好一点的骨灰。好。第二个问题，一般人可做不出给自己亲人骨灰化验，当时你是怎么想的？我是学医的，老师教过人类与动物骨骼密度，当时到骨灰时发现颜色太深，骨渣与人类骨骼不符，我感觉父亲骨灰可能出问题了，就带着父亲的骨灰去到学校，专门请了一位讲师，我们一起做了化验，结果是猪骨灰。行，我就这2个问题，时候不早了，你们早点休息吧。怎么样？从面部表情看，刘建章没有说谎。行了，都回去睡觉吧。再这么熬下去，咱们都变成国宝了。顾队，火葬场几点下班？啥？你别告诉我，你现在想去火葬场？这个点他们已经下班了，不过有值夜班的人在。行，我们现在出发，去火葬场。你累了的话，就换我开。没事，谢谢。
年死者遗体从进入殡仪馆直至送进内室房之前，全程都有家属陪着。挂后帮人把骨灰拿出来，家属把骨灰装进骨灰坛里回家，不存在骨灰在这个过程内被人掉落。唯一可能出现问题的地方，就是尸体被火化时，在这个路上被掉落是极有可能的。通过卷宗上显示，当年接手案件的调查人员调用过火葬场的监控，的确不存在人或车进出时盗尸的可能性。当年的监控录像，如今还被封存在档案室里，出轨了。人的尸体火化后，化成猪骨灰，魔术敢这么玩，电影敢这么演。小月，怎么砍伤的？我住手！警察！小子，吓唬谁呀？就你还警察？怎么回事？为什么殴打他人？怎么，警察了不起啊？哟，小子，古惑仔看多了吧？敢对警察？双手抱头蹲下！你妈！警察打人了！快看啊！警察打人了！那人有问题，身上一定犯事。站住！你们了，该睡觉。这里交给你们，我去追他。真是倒霉，竟然遇到了警察。你以为躲进这里就能逃得了吗？哼！就你一个，对付你，我一个人绰绰。去死！这是。别跑！站住！不愧是警界第一神探，身手果然了得。少废话，你被捕了。为什么叫双面大盗啊？这是你怎么会有这个纹身？小子，带着你的问题下地狱去吧！小雨，你受伤了？没事。你流血了，赶紧去医院包扎一下。郭队，这个人麻烦你带回去，好好的审一下，顺便问一下他手臂上的纹身是怎么来的。行，没问题。你们来了，怎么样？没事吧？一点小伤，问出来没？审出来了，这家伙叫王德龙，男，31岁，L 市人，是个逃犯，化名王小军，藏在本市。犯了什么罪？贩毒。被打的人是他们的客户，起因是这小子毒瘾犯了，找到健身房，结果他没钱还想拿货，因此两边起了争执。纹身的事问了没有？问了，这小子是个软骨头，被小王吓唬了一下，什么都招了。他说他在3个月前加入了一个组织，叫黑骨。黑骨？不错，这是一个跨国犯罪集团，入会仪式就是纹上黑色的骷髅纹身。王德龙不过是个刚的新人，知道的也就这么多。我已经向上面反馈了，让他们顺这条线查下去。看来也只能这样了。没想到火葬场没去成，顺路抓了一个贩毒团伙。陈局很高兴，这可又是一件大功。你小子还真是咱们局的福将。这个点儿，火葬场应该开门了，咱们赶紧过去一趟吧。姐，这是……我妈听说你受伤了，给你买了一辆新车，这车空间大，开着能安全舒服些。这车不少钱吧？钱的事儿你就别操心了，你放心，这车不贵，没有超标。好吧，那个，替我谢谢咱妈。你俩该不会是已经领证了吧？算了，我耳朵不好，刚刚什么都没听见。这么久的事，我真的一点都不记得了。你确定不记得了？警官，我发誓，真的不记得了。不过，
我们火葬场已经对那些诬告者提起诉讼，他们摆明就是想要敲诈。你说何建正告你了？他问你要多少钱？那个具体的数目我忘了，得去查一下。那行，我们可以去查看一下内部吗？比如炼尸房这些地方。应该是不行的，我们火葬场有规定，外人……我们不是来跟你们讲规矩、讲道理的，我们是警察，请配合调查。即使你们是警察，也要讲道理吧？什么道理？是你的道理大，还是国家的法律大？喂，陈局，小肖啊，你是不是在火葬场？对啊，怎么了？刚刚我接到上面的电话，似乎有人不想让我们继续查下去。不过你别怕，我已经和赵队反映了，他说出了事他来扛，你大胆的查。明白。怎么了？吴经理，看来我小瞧了你。不过你找谁都没用，今天这案子我必须查个水落石出。郭队，麻烦再叫几个兄弟过来。好，我现在就打电话。你们去查一下监控。是。郭队，这边交给你们，我和小五去那边转转。行。吴经理，你先别走，我还有几个问题需要你配合回答一下。好的。不好意思，普通的火化炉最近维修，领导决定最近这段时间都会使用绿色火化炉。会不会很贵啊？放心，不用加钱的，是按照普通的火化计费。同志，请问普通火化炉坏了多久了？是早上坏的。监控有问题。我们查到这个月火葬场每天出车的次数达到了40次以上，远超正常水平。奇怪，不仅出车次数过多，而且还只进不出。难道是干私活？不对，火葬场给遗体火化都是按照流程来，警方有备案，任何流程缺一不可，不可能存在做私活的可能性，这是犯法。除非是全员犯罪。小雨，局里刚刚传回消息，这个吴经理的账户很干净，没查出什么问题。他全部的存款一共9万。好，一个堂堂火葬场负责人，账户存款只有9万块，欲盖弥彰。吴经理，这个焚化炉是早上坏的，这么巧？是的，警官，早上突然就出故障，不能用了。突然坏的？这么重要的设备，报修了没有？报修了，不过记录还没有来得及整理，等下我让人找出来给您看。不用了，你现在将它打开。这刚坏没多久，里面温度还很高，而且说不定还有一些有害气体残留。吴经理，你这么紧张，难道里面藏了什么不可告人的东西？警官，你说笑了，我哪敢藏什么呀？我再说一次，将它打开。这，小二，打开吧。啊！怎么可能？这里面是空的。警官，我早就说了，这里面什么也没有。不对，什么也没搜到，不合理。难道是我们侦查的方向出了问题？不可能，一定是有什么地方疏离。这个焚化炉有些不对劲，表面看上去很新，可从磨损度来看，要比一旁经常使用的焚化炉还要常用。为什么？我发现，这小子胆子也太大了。不对，这里面有机关，下面有一个冷藏室。什么？什么？
小萧啊，干得好！吴天全已经招了，这是一起特大遗体走私案，上面很重视，会派专人过来跟进。我们在冷藏室一共找到了21具尸体，这帮人真是丧心病狂。这吴天全只是这个犯罪团伙中的一个小角色，背后肯定还有主谋在操控一切。你猜的不错，据吴天全招供，他的上峰是王虎，这人是个走私犯，被通缉了3年，一直没有落网。重点是，你看看他手臂上的纹身，黑骨，又是这个犯罪组织。这么巧，最近遇到的2起案件都和这个组织有关。行了，小玉，这个案子会转交到省里，后面的事就别管了。你明天不是要去省里吗？刚好我给你放几天假，你趁着这段时间和小木2个人好好的玩玩。陈一觉，你说什么呢？那个，我可什么都没说啊。行了，你们2个就别瞒着了，局里可都盼着喝你们的喜酒呢。没什么事的话，那我们先撤了。喂，赵队，小玉啊，你最近手上有案子吗？要是没有的话，今天晚上来省城一趟。这么急啊？出什么事儿了吗？等你到了再说。赵队，你们来了，出什么事儿了？你们看一眼这个监控吧。这是特大 C 级案件。特大案件分为 A、B、C、D、E 5个等级。像你之前破获的血肉之化算1级案件，那件尸体走私案涉及上千个尸体，勉强可算是D 级案件。特大 C 级这种案件，听说地方已经没有权利插手，都是特殊部门来处理。想当初，我只有在警校的课本上才能见到这种级别的案子。不错，这也是我叫你们来的原因。根据监控显示，白衣女子先是诡异一笑，随后用匕首划向自己的脸。案发时，报案人听到一些奇怪的声音，跑过去查看，发现一名白衣女子形容夜鬼，拿着刀划着脸。报案人吓了几个小时后才报案。等警方抵达时，死者早就断气了。第2起案件发生在2022年，出事地点是一个健身房，也是自残。赵队，你别告诉我，这5起案件死亡原因一样，但是却发生在5个不同的城市，而且还是1年1起。你猜对了，5起案件，死者被发现时的死亡场景一起比一起严重，初步判定疑似他杀。因为一个人不可能对自己自残到那种地步，相关部门立刻展开了调查，结果毫无头绪。这案子太诡异了，如果真的是他杀的话，凶手简直不像是人类，更像是某种超自然力量在作祟。赵队，有没有什么可用的线索？我们在5名死者的体内发现了药物残留，具体是什么药物还没有分析出来。不过咱们内部一位权威的法医专家很确定地说，没有哪种药物可以完全控制一个人，毁坏一个人的痛苦神经，让一个人自残到如此程度。是的，这里面有2点无法解决。第一，如何麻木人体全身痛觉神经，还能让人保持正常行动状态？第二，用什么办法控制一个人，让其对自身做出极端自残行为，直至失去生命体征？上面让我找人协助调查，我第一时间就想到了你。行了，今天太晚了，你们2个先回去休息吧。别说了，明天我带你们去见一个人。好，那明天见。对了，你们2个难道……那个赵队，不错，赵队，我们领证了。啊，这么快？不错不错，男才女貌，我早就看出来你们俩有苗头。什么时候办喜酒？别忘了通知我。没问题，
到时候领导可得包一个大红包。行，红包肯定少不了。不过这案子也得抓紧，我这身上的压力太大了，你小子得帮我分担点儿。这是自然。那我们就先走了，你也早点休息。谁啊？是我。怎么了？怎么还不睡觉？我睡不着，今晚我能不能和你一起睡？小雨，你刚刚为什么要在赵队面前那么说？说什么？我们本来不就是领证了吗？我不是说这个。算了，今晚我睡哪儿？要不咱们集结？别动歪心思，我会报警的。这还用说啊？我可是正人君子。还正人君子？你知不知道上次你的样子就像是一个流氓？我那还不是你妈炖的汤害的。小雨，这个案子太诡异了，不知道为什么我心里有点害怕。别瞎想了，咱们可都是坚定的唯物主义者，这案子的背后一定还有什么我们没有掌握的线索。可能是我想多了。小雨，有你在我身边，我心里踏实多了。姐，那个，我突然想起来，上次我们没做完的事，要不要继续？什么事啊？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就是那个，说了，不许动歪心思。今晚你就睡地板，别想再上床。啊！哎呀，小雨，穆警官，好久不见啊！啊，不对，也没好久。我记得咱们上个星期刚见过。你们怎么在这儿？萧玉，你什么意思？合着只有你一个人会破案？牛队，我可没那意思啊，我就是太意外了，没想到在这儿能碰上你们。上个案子我承认是我疏忽了，让你抢了风头，这次可没那么容易了。行了，人都到齐了，我来给你们介绍。这位是王栋，王组长，来自特殊部门，也是此次案件的负责人。萧玉，22岁，冰城市人，实习期第1天便破了库房凶杀案，随后加入专案组，又破了一件特大灭门案，短短1个星期不到，便升为了1级警员。就在前几天，还破了一个倒卖尸体案。领导的消息很准确，不过这些都是团队共同努力的结果，并非我一人之功。不错，能有这样的觉悟很好。长话短说，你们2个想不想加入专案组，把这个案子破了？当然想。王组长，上面给的时限是多久？10天。10天之内若是破不了此案，此案有可能会被暂时封存，到时候真凶可能就要逍遥法外了。这也是没办法的事，这案子积压的太久了，不可能所有人一直耗在上面，而不管其他案子。赵队说的对，所以咱们得抓紧了。另外，我补充一句，虽然我名义是专案组的负责人，但在这10天里，我会全力配合你们，为你们提供辅助支持。你们需要什么，尽管和我说。我想去现场看看。这是当时的现场。想要让一个人自裁，无非是几种方式：催眠、药物或者致幻。催眠虽然可行，但被催眠者如遇到刺激、疼痛会自然醒转，而药物大多使其全身行动力失去运转，重举会使其昏迷，也不太可。至于致幻，如何控制一个人的幻想，让处于幻觉中的人伤害自己，这简直是天方夜谭。难道是团伙作案？那目的呢？在不接触死者的情况下，又是如何让其服下药物？小雨，你怎么想？难道是故意的？5个视频刚好都在监控前。是的，太废了，天底下不可能有这么巧的事。王组长，能不能带我们去看一下被害人的尸体？没问题。死者陈明喜，男，34岁，K 市人，死前吞食自己肠道，全身有多处自残深痕。
萧月，萧月，好的，你笑什么？你变态啊！你怕尸体？我不是怕尸体，我是怕你。你是不是发现什么了？死者胸腹上的伤口很平整，一刀切，没有伤及内脏。死者对自己下手时，居然还会控制下刀深浅。你们不觉得有意思吗？你的意思是说有人在控制他们？可是监控里什么也没有拍到啊！继续。陈法医，麻烦你切开死者的耳朵。切耳朵？切吧。这是蓝牙耳机。我们之前竟然错过了如此重要的线索。王组长，我希望你们可以立刻派人去命案现场附近，搜索范围大概是20米内。好，我现在立刻调人。找到了，是一台 MP5。不是手机。蓝牙耳机的接受范围一般不会超过20米。这是在命案现场大概6米远的一个排水沟里找到的。找到了，应该就是这个。没了，就这？怎么可能？死者一边满脸舒爽的伤害自己，一边听着舒缓的纯音乐。你们发现什么了没有？是催眠？不可能！虽然我不懂催眠，但之前我们已经调查过，甚至想到过，催眠绝对不可能做到如此地步。不错，第一，催眠首先要通过尊重、倾听和共情的手段，与被催眠者建立起信任和合作的关系。第二，痛苦会让被催眠者清醒。第三，催眠不能违反被催眠者的心理。死者生前的人际关系调查过没有？查过，并没有发现任何的可疑人员。药物吗？也不对，在不接触死者的前提下，不可能把药投喂到死者的口中。等等，投喂？难道？喂，你说什么？你确定？出事了！2个小时前，在冰城又出现了一名疑似自残者。啊？什么？不是说这个案子1年1次的吗？还好发现的及时，人已经被控制住。不过，对方的状态很不对劲。走，赶紧去看看。安定药剂对他没有用，再这样我完全救治不了。萧月，你干什么？他都这样了，不把他打晕，难道眼睁睁看着他死吗？没毛病，就是你这下手稍微狠了点。把人送去医院吧。人暂时无法问审，咱们先看一眼监控。当时有一名治安巡警路过，见到这一幕吓了一跳。这家伙像是疯了一样，对周围的人发起了攻击。最终是4个民警合力，整整用了半个小时时间，才把他彻底制服。搞什么？丧尸围场？视频看完了，你们怎么想？给他验血了吗？验了，结果还没出来。我估计就算验了也没用，这家伙的体内是一种新药，没有什么参考价值。现在只能等了，等他的意识清醒，这个案子才能继续查下去。吕心言，还记得昨晚发生过什么吗？伤者精神状态有些不稳，应该是受到了什么刺激。刺激，的确是挺刺激的。知道自己昨晚做了什么吗？为什么会那么做？我不知道。不用担心，
你得的可能是一种奇怪的病，不过幸好发现的及时，以后也不会再出现这种状况了。说说你昨天的情况吧，比如说下了班之后做过什么，记得吗？记得，昨天工作完我就回家了，晚上和老婆孩子吃完饭，如往常那样到楼下抽烟，抽了2根烟后，原本准备回家，结果我回到家里，拿起了工具包，走出了家门。等等，遇到了什么？遇到了什么？比如说，遇到了什么人，遇到了什么奇怪的东西，或者遇到音乐、人、东西，的确有音乐。我看到一个小孩在拿着一个音乐盒玩，音乐很好听，很舒缓。对了，听到了音乐的时候，我的身心都好像很舒爽。是什么音乐？不知道，反正很好听。果然是催眠。那么问题来了，这个凶手是利用的什么手段控制的受害人？受害人的社会关系很简单，妻子是那种老实本分的家庭主妇，还有一个上初中的女儿，暂时没有发现什么可疑的对象。不对，去受害人家里看看。你的丈夫平日里有什么娱乐爱好吗？他平日除了上班，和朋友出去喝点酒，再就打游戏。手游？不是，是电脑玩的。这是吕金言的手机，之前调查过，里面很干净。你怀疑这个 APP？ 现在这个阶段，任何可疑的细节都不能放过。王所长，麻烦你利用权限联系直播平台的技术人员，我要详细的浏览记录。好，我这就去办。记录显示，于金言最近半年时间进入该直播间的次数多达100余次，除最开始的几次，几乎是每一次直播间开播他都会出现，但每一次退出观看的时候都会删除记录。直播间的主人是谁？查不到 ，IP 地址是通过代理 IP 登录，身份信息也都是假的。难道是通过直播间对受害者进行催眠？可恶，线索断了！不，线索。你说什么？去找那个拿音乐盒的小孩。孩子找到了，应该是一个20几岁的哥哥给他的。对方的反侦查能力很强，他给孩子音乐盒的时候，正好是小区内的监控死角。通过对小区的监控排查，也没有找到疑似孩子口中的青年。同时，我们也调取了小区外的天眼监控，同样没有锁定到嫌犯目标。想要通过孩子的口述画出人像画，不现实。不对，他还在北市。为什么？因为他这次的计划没有成功。比如，一个男生和一个女生相恋，到了如期似交、谈婚论嫁的阶段。正当男生高高兴兴地拿着户口本，要和女生领取结婚证，结果女生突然和他提出分手，和另外一个男生闪婚。男生会如何？愤怒，或者说是暴怒。是的，越聪明的人越自信，自信多了很容易衍生出另外几种情绪，
这是心理学中几乎不可逆转的现象，很少有人能控制住这种自身心理。越聪明越自信，当他被狠狠地打击到，他会忍受不住愤怒，同样会好奇，他会想知道自己的计划为什么会被破坏，是怎么被破坏，他会去查看究竟。那岂不是说医院里的吕金言现在很危险？喂，你说什么？吕金言又自残了，现在在抢救。走，快去医院。吕金吃掉了自己2根手指，还用玻璃划开了肚子，基本上是抢救不回来了。什么？可恶！这个凶手把我们当猴子耍！医院到处都有警察，他是怎么做到的？难道是医护人员？不可能，所有的医护人员我们都排查过，不是他们。我们大意了。停！就是这里，退回去。这什么也没有啊！再往回倒。停！将画面放大。这是什么鸟？这是大山雀，苏棉花脸王。不对，有问题。再放大。靠！还能这样？这鸟成精了！这是怎么做到的？凶手竟然能操控一只鸟！赶紧抓人吧，希望他没跑远。今天不抓到他，我前任的名字倒过来写。喂，是我，赶紧调人过来，将第7医院全面封锁。喂，组长，都搜了一遍，没有发现嫌疑人。不可能的，我们行动很快，他应该来不及跑。究竟在哪里？以对方的性格，应该不会狼狈地躲起来。哼。嗨，美女，你好。你在和我说话？我好像不认识你吧？你在看什么？天上的那只鸟是你养的？哼，什么鸟？莫名其妙。身高虽然不对，但可以改变，是增高鞋。1.8米变成1.7米，去掉10公分增高。你原来的身高是1.7米。再来说身材，男人的衣服本就来比女人宽大，所以突然换装会显得差距很大，对吗？你是不是有什么病啊？你再骚扰我，我报警了。还有一点，你可以利用装扮把全身上下都包裹起来，但是你却忘记了，耳朵是露在外面的。知道拍身份证照片为什么要露出耳朵吗？因为不管脸怎么变，一般人不会改变耳朵。另外，男装时你的胸很平，就是证明你的胸肯定不大。就算你换了女装，也不可能变成一对 D， 只能说明里面藏东西。会是什么？我猜会不会冒出几只鸟？萧玉，你确实很聪明。你认识我？当然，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何雨。你为什么要用我？没什么理由，只是好玩罢了。好玩？你知不知道你所谓的好玩，让一个个家庭陷入了无尽的悲痛？这些人做错了什么，要遭受这样的折磨？因为这些男人都该死，他们只会在外面找情人，背叛自己的家庭。我就是要惩罚他们，让他们也尝尝痛苦的滋味。利用药物和催眠来控制你，花费这么大的成本，你的背后不止你一个人吧？你猜对了，萧雨，你3番2次破坏我们的行动，上面已经注意到，你的死期已经不远了。你是黑谷的成员。上一世我们能杀你一次，这一世一样可以。你说什么？萧
萧玉，你就算再厉害，也逃不过命运的轮回。这一世，你依旧会死在我们手里。背后的人是谁？你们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快说！别慌了，他服毒了，快送去医院。没用了，他已经死了。他就是凶手，真没想到犯下如此诡异大案的，竟然是一个小丫头。不对，我感觉他只是一个替死鬼。什么？他如此仇恨男性，但却一年只杀1人，你们不觉得奇怪吗？你的意思是，他们在试药，通过不断的试验，完善这种能控制人、让人疯狂自残的药物。何宇很可能只是被利用的一枚棋子，真正的主谋还在暗处，而且他们一定有着更大的阴谋。有道理。王组长，您对这个黑谷组织了解多少？据调查，这个组织的总部在国外，我们掌握的信息很少，只知道他们行事极为隐蔽。国际上很多大案要案的背后都有他们的身影。不管他们什么来头，既然把手伸进了龙里，那就休想全身而退。咱们龙可不是他们这些歪门邪道能肆意撒野的地方。老牛说的对，你遇到了他们，看我不把这群王八蛋打得满地找牙！小雨，放心，这个组织再神秘，手段再厉害，也不过是一群见不得光的老鼠。咱们一起努力，一定能将他们连根拔起。你说的对，咱们可以顺着这条线查下去。我萧雨发誓，一定要将这群害群之马绳之以法。小萧啊，这可就是你的不对了。你们两个领证了也不告诉我们，竟然瞒了我们这么久。就是，怎么是怕我们这些老家伙来蹭你们的喜酒啊？哪能啊，几位领导，我们本来是想等一切都安排妥当了，再风风光光的请大家喝喜酒的，这不是怕太仓促怠慢了大家吗？小雨啊，你这晋升速度太快了，我估计用不了多久，我们都得喊你叫领导了。国队，你可别拿我打趣了啊！我这就是侥幸破了几个案子，全靠大家共同努力。小雨，过分的谦虚可就是骄傲了，这可不像你。说了这么久，新娘子呢？赶紧让穆警官出来吧，别藏着了。你们先聊着，我去喊他。小五，你好了没有？都等着你呢。找死！你是什么人？小五呢？赶紧把他交出来！小玉，你难道不好奇我们为什么会知道你的秘密？我不管你们有什么目的，我最后警告你一次，交出小五！看来你真的很在乎他。看到你面前的枪没有？将它捡起来。我们来玩一个游戏，我数3个数，我们同时开枪，看看是谁的枪更快。只要你赢了，我就把你的女人放了。我是警察，我是不可能和你玩这个游戏。那太可惜了，那么我只能把他杀了。住手！没事吧？吴经理，不对，吴经理已经被关押起来了，他不是吴经理。吴天全是我的哥哥，是他的双胞胎弟弟吴天辰。小雨，怎么回事？他是黑谷的人，将他带回局里，好好的审审。好大的胆子，今天还敢来闹事！放心，交给我们。小雨，刚刚他说的秘密是什么意思啊？没什么，我后面会把这件事慢慢告诉你的。现在咱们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去做。什么事啊？当然是去结婚。